嗨，大家好！经过了昨天一整天使用了新买的这个 Magic Keypad， 所以呢有什么感想呢？因为我之前已经用了接近1年的 Keypad 呢，所以最大的差别呢就是在于它的 Touchpad 了，哇，真的是非常的方便。为什么我会买呢？其实总喜欢苹果的产品，就如大概7、8年前开始用 iPhone 的时候，就当换了一个壳，就感觉上就整个是新的机器这样。所以呢，配合这一个呢，到底有什么好处和坏处呢？我先讲坏处，就是它的重量呢，其实比起这个呢是是有一定的重量的。如果是方便携带的呢，当然是之前的这一个。所以呢，它最不一样呢，就是还有它的 Keypad 的这一方面。C 的呢，它除了增加这个 Touchpad 之外呢，它感觉是真的是跟你平时用的那个 Mousepad 是一样的，而且它的按键呢也非常的好用顺畅。再加上呢，其实我买这个其中一个的很大的这个卖点就是它的镜头是可以调色的，因为在这个期间呢，大家都是习惯了用视频的会议。如果是之前的这一代呢，它只有2个的角度来看镜头，可是这一个呢，你就可以自动的来调节你所喜欢的这个镜头了。尤其在视频会议，你就可以拿到更加好的这个角度了。所以呢，现在 Apple iPad Pro 呢，它所打的这个 slogan 呢，叫做 Your next computer not a computer。所以我就在去年呢就已经买够了它。其实我本身呢，一路来也是有用做一个传统是这个Microsoft 的 Surface。到底这2个呢有什么不一样呢？很坦白讲呢，它做到的东西几乎大家都可以做到，只是讲速度方面可能就有差别了。打个比方，比如在 Microsoft Office 呢，你要做东西呢 ，iPad 也是可以做到，可是它的速度呢，可能就没有来的这么快，这么高效率。可是呢，你讲方便度呢，这个实在是太过方便了。第一个所要讲的就是，如果通常呢，你拿这一个出门的话呢，你一定要拿一个插件。如果你没有拿的话呢，你会感觉很没有安全感，怕随时用到一半会没有电。第二呢，它还必须要有带一个 mouse， 现在人都是很不方便要拿，所以这个呢，可能你就有一支笔，甚至我现在连这个 mouse 的问题也解决了，就是它已经有了 touchpad。这个就是它的好处。然后呢，我这里大家分享了几个我用的感受了。当然了，它的整个感觉、整个视觉呢，都是非常的好。尤其呢，你用了过后呢，你会真的是好像中毒一样，因为它的这个屏幕呢，实在是太过细腻了。再加上呢，这个新的 Keypad 呢，还有多加了一个 Type-C 的洞口。就方便了你这边插电也好，有时我们用的这个插头呢，也要这边插还是这边插，而且它多了一个眼用，所以这个是它的好处。而且呢，这个按钮呢会更加快、更加方便。比起这一个呢，虽然它的按键可能没有这么好，可是都是已经很好了。可是听说呢，这个是带有防水，这个是如果不小心真的倒了咖啡的话呢，就要自己保重了。所以呢，我来讲这个呢，它有什么好处呢 ？iPad 对我来本身呢，我在 iPad 初期的第1代开始呢，我就已经用到了现在。中间呢，当然你会感觉可能很多人认为 iPad 只是拿来做 entertainment 会比较多。像我的本身呢，就是拿它来做这个工作和做这个 presentation， 而且尤其呢，在于我们这个行业呢，都需要呢时常呢都是要用到电脑来做这个下单或者做个视频活动，所以有这个 iPad 呢是非常的方便。加上我们现在都是要 multitasking， 当你这个 iPad 在做视频之后呢，你也可以用你的这个手机呢在做其他的东西，而且你有2个荧幕下呢，这个工作起来更加的方便。尤其现在 MCO 的期间呢，大家都没有到了这个工作的上班，都是靠这个网上，所以呢，我是非常推荐大家可以用 iPad Pro 的。就今天呢，就是我对于这个 iPad Pro 的 Keypad 的一个小小的分享。当然，它有一个很大的不一样呢，就是如果你是用之前的2018的版本呢，好像我这个第1代的呢，它这个设计呢其实是2020的，所以我认为还是很新所以我还没有买。基本上呢，苹果的产品呢，你至少呢可以用一个3年都不会有问题。可是3年过后呢，可能你就会追不上了啦。它的这个速度，它的系统。
所以呢3年里面都是 OK 的。OK，